首先我们带你来看的是台北士林的巷弄内有一家早餐店，天天呢是大排长龙，还曾经惊动了警察上门关切。这店家特制的炭烤厚片三明治被顾客形容为是台北的必吃早餐之一。老板过去在立法院工作，后来离职创业，用家里自制的鲜奶吐司做成三明治来卖，并且呢是用炭火把吐司烤得酥脆微焦，结果一推出立刻大受顾客喜爱。小小的巷子内从清晨开始就挤满人潮。清晨六点多，巷弄内已经拖出长长人龙，滑手机的滑手机，打盹的打盹，距离开店时间还有15分钟。你来掌管，让我们今天能够喜乐平安抓，而且是充满活力的，将最好的产品、最好的服务呈现在客人的眼前。开工前的祷告是店里最平静的时刻。耶稣的名，阿门。接下来准备打仗了。早安。小店外天天都有人早起排队呢，就是这个古早味炭烤三明治，用炭火烤到酥脆微焦的鲜奶厚片吐司，包入6种配料，先涂上花生酱，然后放上刚煎好热腾腾的蛋，对，然后还有这个是温体猪肉，然后每天就是会现腌的，我们自己调的酱汁，放上第二片吐司之后，再加上我们自己调的马铃薯沙拉，再放上高山的高丽菜丝，再加上一片牛番茄，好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白白胖胖丰盛的三明治吸引许多顾客天天报道。对啊，很多种，每天换一个。对，而且就用料很好，真材实料。这位苦候一个小时抢头香挤进店里的大男生，干脆一次点2份吃到过瘾。很酥脆，跟普通那个面包机烤的不太一样，而且有一股香味。为了加快出餐速度，员工在工作台前排成一列，用一条龙的方式作业，抹酱的抹酱，放料的放料，起起落落的双手很有节奏。另一头煎蛋的煎蛋，煎肉片的煎肉片，烤吐司的烤吐司。面试的时候就说，你会不会怕热这样子？然后我想说，哦，我应该不会怕热吧，这样子。结果第一天来上班的时候，我想说，不是，好像不是热不热的问题，好像是要问问怕不怕烫。中暑啊！但是烤久就习惯了，对不对？一天就被烫到了。对。站在柜台前疯狂摇饮料的是老板徐明宏，当初开早餐店从没想过会有这种人挤人的场面。有被吓到？有啊，吓到然后压力就很大，就让不要让客人等太久，但是那种现点现做也是没有办法。我们本来想说开一个慢食的店，结果好像慢不下来，一直往前跑。对啊，一直往前跑。对，由于顾客实在太多，徐明宏只好拜托太太辞掉护士工作，到店里坐镇。还有两个辣椒，刚刚用63号，刚刚用61号吗？个头娇小的徐太太转来转去，一下搬东西，一下冲出门外指挥交通。
实在不得不请出老婆大人扮黑脸。曾经大清早绵延上百公尺的队伍，不但阻碍交通，也吵到邻居街坊的安宁，连警察都找上门。我觉得印象最深就是曾经有一次是早上警察也来，环保局也来，卫生局吧，就很多还被检举，对，就是说我们排队造成邻居社区很大的冲击，那有一些人就来检举的。对餐饮业，许明宏其实一点经验都没有。六年级后段班的他，学历是公共行政研究所硕士，曾经在立法院担任立委助理，却一心渴望创业。吃面包长大的他忽然想，既然屏东老家开的是面包店，何不用家里自制的鲜奶吐司做三明治来卖呢？而太太喜欢喝红茶，那就配个三明治加红茶的组合。想法很单纯，执行起来却没有那么简单。光是研发口味就耗了他一年的时间。我们不停地去想说要用加什么样的配料，对，就跟太太一起想，然后那时候为什么想搭这种挖工？是啊，可是我觉得炭烤其实它有一个特殊的味道，对，什么味道？就是炭香的味道，因为我自己也很喜欢吃串烧，所以就把吐司拿来用木炭烤，一直烫伤了，然后后来越来越不怕烫。其实每天都在过中秋节。啊，对啊，所以听到烤肉会怕。好不容易做出满意的味道，去年四月开店的第一天，现场可以说是混乱到极点。第一天就只有三个员工，一个是我，一个是我太太请假来帮忙，另外一个是 part time 的一个年纪很大的阿伯，对，就这样临时成军这样子又开了这间店，然后一切都是手忙脚乱。炭烤厚片三明治一炮而红，许明宏赶紧多请几个帮手，接着太太也投入全职帮忙，终于摸索出乱中有序的出餐模式。大家早安。早安。只是吐司要现烤，红茶要现煮，一切都是要手工。而一天用量超过1000片的厚片吐司，也是每天从屏东直送。很多。对不起，接过。来，接过一下，来放这里，一样再叠上去，好。OK。好。先给我。这是家里的吐司。对，有个做的。对，家里面包店自己做的，就鲜奶，然后用纽西兰的奶油。每天这样搭配。对啊，对啊。可以帮家里削一下。可以啊，对啊，我哥大概研发了半年。许明宏说自己真的很幸运，他的创业梦想家人给予全部的支持，店里的吐司切片机也是爸爸赞助的。我开店的时候他特地买给我，然后从南部寄上来，他特地去挑的，就刚洗。对啊，这是爸爸的爱心。而失业在家蹲一年是做三明治，老婆没给他压力，他却紧张到暴瘦10公斤。最担心的还是觉得如果做不起来的时候，其实怕父母伤心，然后怕自己的另外一半觉得会让他更辛苦。靠着坚定的信仰和另一半全心全意相挺，许明宏隐身在巷弄内的早餐店开业短短几个月，就已经是网友口耳相传的台北必吃早餐。前些日子他修店一个月，重新装潢店面，让出餐动线和用餐空间更舒适宽阔。他说做生意不是只想着赚钱，而是为员工为顾客设想，才是有良心的经营者。他希望本着良心端出来的手作餐点带给消费者的是元气活力，是安心信任。